你好，欢迎收听365读书，我是云公子。君住长江头，我住长江尾，日日思君不见君，共饮长江水。无论时空如何转换，无论尘世如何沉浮，如果爱过，你就会懂，尘世间有一种思念，叫望穿秋水。今天云公子为您读淡墨轩的文字，共同体味一份如水的思念。生命的乐章，唯有浸泡在爱的琴弦里，才可以听到心灵的呼唤。浅秋微雨，听一朵花开，研墨写心，书一夜情怀。一窗幽风，一盏香茗，与你与我，是最美好的青藤时光。静坐季节的窗前，在所有明媚的掩映下，掬一盏水色，研一滴淡墨，心里的念便渐渐生成了文字。这一刻，摒弃灯红酒绿的纷扰，忘却雾里看花的虚幻，思绪渐入安定，弹奏一曲羽化如诗的动人乐章，携灵魂起舞在情感的前沿。当指尖的深情融进一抹风月，当秋韵轻轻敲打着心窗，那满满的爱便弹奏出思念的音符，若黑夜里天幕上闪烁的星子，明艳如岁月的红月，粘成了尘世里的一朵胭脂，温以安暖，馨香溢满。有一种思念，如同苦苦的咖啡，很适合留在心底，默默地回味。仿佛安逸的心灵轻轻碰触着淡淡的音乐，让淡淡的思绪、淡淡的笑融入淡淡的心境。只是那种淡淡的情绪交织在生活的底蕴里，似游离在时光中的一丝苦味，那是眉宇间的一种清香的苦，一种优雅的苦，一种暗淡的苦，一种刻骨铭心的苦，常常是苦涩到无法触摸，甚至无法控制。其实生活中萌生的任何情节都源自心灵本真，倘若没有这一种真实的韵味掺杂，那么思念的情感也就没有了无尽的遐思。有时写字的心情总会被一节节入住的思念断开，默默倾诉从纸张里丝丝渗出，每一个字都开始了温暖，就像我每一片心的花瓣都以抒情的姿态无声吟诵。流年的光影里，染有体温的诗句被投入水域，字块氤氲着一丝想念的墨痕。写一世孤独，藏铮铮傲骨，用字串成音符，让心灵的颤音在指尖轻舞。生活看似丰盈，然而内心的走向并非是一路佳境，偶尔也有心绪疏离的时候，
如同陷入一杯亮质的白开水里，与苍白中体会无色无味的温度，继而会突然向往一种浓艳的色彩，有咖啡的苦涩，雪碧的张扬。经过几次反复的品味之后，总有一处可以让心绪落定，那就是你的淡雅，你的清闲，你淡淡的羞涩。想你的韵致，那你的香味深入脏腑，读你的愉悦空灵，瞬间的迷幻和浮想连篇的境界，湿漉漉的氤氲了谁，你又为谁淡雅清香。一段浸染了月光的文字，让我在沉醉中慢慢回味。温一壶浊酒，饮半盏风月，欣赏一场红尘花舞的倾情表演。眼底醉意晕开，在一朵婉尔的清幽里，一个身影便燃起了思念的火焰，以低到尘埃里的姿态，将身心深深陷入执念，用一层层的厚重将美梦细细串联。踮起脚尖，摇动情感的风铃，浅尝心弦。幸福就如温暖的光线，只要仰起头，离自己就会更近一点。墙外风雨飘摇曳，一盏孤灯半入夜，犹记春花染满天，约定了此生不变，望穿秋水